哎，你刚才跟平常好像不太一样，是不是在想别的妹啊？无聊。你有事吗？你不想再来一次吗？改天吧。人家想要嘛。下一次啊，我女朋友等下来找我了。各位，我觉得我们刚刚表现真的是太棒了，没有人落拍，也没有人忘动作，大家继续保持好吗？我刚刚好像有看到蜜糖女孩的人来，你们有看到吗？来干嘛？不知道啊。该不会是来偷学我们舞步吧？先不要理他们啦。倒是一起，你刚才搞什么鬼啊？啊？我是说表演前，你在那边接受什么采访啊？我现在可是 Hello Kitty 妹，网友每一个人都在热搜我，搞不好因此爆红，帮大家打广告，没什么不好的啊。我要先走喽。不是要一起吃东西吗？我男朋友传简讯过来，我要先走了。妹妹啊，姐姐跟你说，男朋友呢千万不能宠坏，叫他来载你。他又没有摩托车，又一直打工，没关系啦。年轻男生呢，只有在开始的时候会花时间找寻你，其他的时间他都拿来找自己。什么意思啊？你以后就懂了啦。一起今天讲的这句话真的是超有道理的，是不是？不愧是 Hello Kitty 妹。什么意思啊？不要关，不要关，谢谢。长得也不怎么样嘛。哎呦，在我的店里面不可以有人喝闷酒啊！大哥，我给你介绍我的4个好朋友 ：Judy、Lady、Cindy、Maserati。开玩笑，开玩笑，开玩笑，开玩笑。给你们介绍啊，这是我好朋友大叔哥，同时也是我的大老板，非常好的兄弟，叫大叔哥。大叔哥好。吃完饭，吃完饭，待会找你们玩。好，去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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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身边真的永远都不缺美眉哈。大叔哥，怎么啦？我觉得我现在真的是打输了。哎呦，不会啦，像你，谢谢，像你现在这样条件的男生啊，正夯的了。真的假的？不会吧？我现在不会像长辈吗？我觉得跟年轻女生聊天谈心都好像很困难。哇，大叔哥，我跟你讲，现在那些美眉呢，她才不在乎你这里的深度，她在乎的是你这里口袋的深度。更何况，你2样深度都很深，肤浅。大叔哥最讨厌那种只会掏他口袋的人，除非他愿意把手再往口袋里面掏，他就会掏到。真心，你在想什么？真心。拜托你们2个不要把我说得像土豪一样好不好？土豪也没什么不好啊。大叔哥，我这样跟你讲好了，像我们这样的男生，如果真的要认真追一个女生的话，问题真的就只在于有没有想通。要用不抵抗战术。
哦，也太久了吧？我去买烤鱿鱼啊，今天人排的真的很多啊，快点，快吃吧。下次快一点嘛。我有人那么多。唉。你干嘛？你怎么了？怎么了？你怎么了？呛到。呛。水。水。好，等一下哦。水。睡好了没？不抵抗战术到底要假？问大陆哥。好，这是蒋介石在对日抗战的时候，因为当时的军备状况对中国不利，于是他决定干脆不抵抗，让日军拉长战线，陷入泥沼。啊，关键字出现了，拉长战线，陷入泥沼。不，但是不抵抗战术跟这位鱿鱼到底又有什么样的关系呢？听好，由于我们的年纪都已经到了40几岁左右啊，前后，所以时间是非常重要的，好不好？我问一下啊，大陆哥，你觉得一个男生大概约女生约几次才要放弃2、3次吧。 ？2、3次。那你觉得，如果一个男生追一个女生，大概要追多久才要放弃？这么好，去把它拿来拍一下，说周哥请你的，去。回答。我觉得3个月。不对，不是，没有极限，拉到3年你都要追，我们不可以有羞耻心的，要约到他约出来为止。这还是不懂对不对？不懂，这样哇。大叔哥，你早上起床的时候会不会设闹钟？会啊。你设几个闹钟？我有时候会赖床，我当然不可能只设一个。那就对了，你怎么可能只追一个女孩 at the same time 同时，一定是追很多个嘛。这些20几岁的女生啊，她们要不断的恋爱、失恋、恋爱、失恋、恋爱、失恋，这个过程一拉长，你都陪在她们身边，战线是不是就拉长？等到有一天她忽然回头发现，哎，这男人他一直陪在我身边，那就陷入泥沼了嘛。这时候恋爱的闹钟就会铃铃铃，在你身边响个不停，到时候都不知道你要该把哪个按掉。总结以上，就是所谓的不抵抗战术。说得很好，谢谢。对啊，你不讲，我也知道啊。不用害羞，像一起这样的女生啊，不用怕追不到。我觉得你们真的不了解我哎，我真的觉得一起都不适合我的啊。大家都是哥们儿，也都是好兄弟，我就真心的告诉你们，其实我真的想追的是。大树哥怎么会喜欢盼盼那种类型的人啊？我当初跟大叔认识的时候啊，他交女朋友都不是盼盼这一型啊。真的假的？可是大树哥已经40好几，对了，所以呢，他不荒唐也生得出盼盼呢。我跟你讲，什么是不荒唐？就是男人不管是20岁、30岁、40岁、50岁、60岁。搞不好到70岁，都还是喜欢20几岁的女生。像你们这种事业有成又有点品味，然后钱赚这么多的老男人，可不可以给我们这种年轻男人一点点的活路啊？这我告诉你一个解决办法，你从现在开始一路穷到60岁那么这种有品味又有点钱的老男人就会少一个。什么意思啊？你懂吗？你不懂。哇，好好吃哦！还可
Guess that's life in the big city, huh? They say there's no rest for us. Won't you hit this road with me, shawty? You can stand up in the sunroof, let your head down, let the wind hit your face, and just breathe, breathe, breathe.